靠着圣经的开咱起造教会，然后咱嘛靠着圣经开咱，要成就上帝所托付咱福音的使命。感谢主啦吼，牧师刷入去吼，要讲牧师过来异象。今仔日咱牧师特别讲，属灵的领袖一定第一项是啥物？意象。吼，教会无意象，要行对去对不对？吼，其实吼，意象毋是讲做我家己牧师家己有啥物个人的什么意象，毋是。这个意象是对使命来。意象就是要达到使命上帝的启示所产生出来，咱实在要来进行的事啊。吼，这才叫意象吼，毋是讲我家己个人有一个什么，有人我嘛话牧师真有才能，伊就讲伊建立什么事业无？有教会嘛是，如果牧师咧建立个事业吼，但是到尾吼，迄个事业吼，是事业，但是感觉讲有时会偏差去吼。但是咱一切拢定睛对不对？焦点对不对？对焦对不对？对焦在基督的身上，当然对焦在基督基督给咱一个使命。咱的使命，咱的对焦应该是什么所在？就是要起造教会啊。所以咱的异象应该就是讲，咱应该爱起造一个新宗教。这是牧师对上帝所领受的。所以无论到伫什么所在，其实牧师以前毋是干那来教来讲，其实别个所在牧师同款的领受，我无改变。当然异象的实际要安怎调整去另外一个咱去思考，但是这个要起造，这个做严重的教会、有活力的教会，这一直就是牧师一个负担，因为这是对圣经的启示所领受的。今仔日这个无论是蔡牧师还是大牧师，拢甲恁讲起讲上帝教会是啥物？上帝教会它有软弱的啦，上帝教会它有无能力的，上帝教会它会咧散车，无啦，无这个代志啦。若是安尼的是，若是讲教会是散车是软弱，无亏咱吼，拢是咧做咧互拍的吼，拢咧死的吼。咱就爱想讲，咱是毋是离开上帝的恩典，离开上帝的使命？上帝的使命就是教会是永存的。因为上帝教会是上帝本身所创造的，是满有能力的，是要得胜，是要得人的，所以牧师甲咱分享，讲咱中日教会的异象甲事工，异象就是兴起由一个温度，起造强盛的教会，温度兴起咧创啥？就是要布道顶嘛，为水深布道，然后咱布道得人，咱要来建立一间充满上帝应许的教会。祝福掉咱每一个人，我是讲咱教会有温度，但是温度佫有分什么温度啊？优质的温度，所以咱拢爱立志成为优质的温度，对不对？因为什么叫做优质的温度？能够得人才叫优质啊！不然你讲你温度你外学问，你外温数，但是不能得人，你住的来讲来面还不算优质啊，很好，但是不优啦。但是咱安怎？咱来请做一个优。咱拢家己讲，我就是一个优质的温度来。优质的温度就是要做伙来起造强盛的教会。来有效传福音，传福音，咱袂使甲讲我要传福音尔，爱讲有效。有效意思就是讲真正得人的啦。意思就是讲，我若唔甘去亚种的，我经做我嘛要收割啊，敢毋是安尼？所以咱爱讲这一间收割的教会。收割才有欢庆，才有喜乐。牧师安尼，不是拢会爱讲一项就是讲咱爱有一个调整咱袂使讲有信德啦，但是爱有智慧啊，有智慧运用智慧就是要得人嘛袂使较有心啦，袂使讲我咧戆做，毋对，即摆时代我咧戆做，咱袂使做戆信徒，袂使咱会戆信徒，上帝要互咱智慧长命，咱会当应用伊啊，所以咱就是一个。传福音有效果的教会不断得人来引导上帝这是咱牧师咧，继续用这个做目标来做伙来起造牧师咧用咱的感动来带领来继续所以咱有一个意向的传言，咱做伙来讲好无？来用华语来请来请，我们兴起成为优质的门徒，同心建造充满活力、有影响力，以传福音为导向得人的教会。各一摆我来手举起来，我来三个字来。我们兴起成为优质的门徒，
同心建造健壮、充满活力、有影响力、以传福音为导向得力的教会。各位讲，阿门。好，继续。教会咱要起做奥一个核心价值。所谓核心价值是优先次序的。我是来讲优先次序就是讲，先起即个做优质运动，因为优质运动到起做强盛教会做运动上要紧。所以牧师咧呼吁讲，咱做伙来做主的运动，做的运动要优质是安怎？咱要有培训对不对？培训然后咱大先可能无经验要紧，咱就伫做中间，咱来调整，咱来健壮，因为做咱才会发现到什么所在咱需要改变，咱什么所在需要加强。咱若无做，用想象的那想象都不会完全当然，咱是不断地实际去做中间来进步啦，所以有一个运动，你看咱做伙来学习着几项那种第一信心充满，这是优先条件咱拢要管到咱的背景，有人讲我也无读什么册啦，老师讲我也无读什么册我也毋捌，咱常常来讲对不对？但是信心充满伫咱心中的时候，无读册毋是问题啦。你讲我无是，这嘛毋是问题啦，因为迄个信心。上帝予你信心的开咱超过这，因为信心跟你刚刚就超过你世间的条件，所以有一个运动就是信心充满，搁然信心基督，因为咱知影一切拢对甲上帝讨，啥物人要互咱？上帝这个蔡老师咧讲，这蔡老师是迄个大牧师，我嘛不是迄个讲的咱甲上帝交易是用啥物？用信心，安尼大牧师讲对。用信心，咱甲上帝交易，祈祷信心的祈祷，因为对祈祷来发动开来，所以牧师邀请咱拜三无啥讲的啦，咱敬来甲祈祷啦，即个敬来祈祷因为咱爱发动教会，即个发电机，然后咱教会才有开咱咱才通正直得胜异象才会咱前进咱若无咱敢有一个目标，但是咱就要咧行，无咧进行因为无开咱就行袂去火车，牧师去参观一间这个博物馆伫这个做伫厝诶，一间福特汽车公司，你捌看过？毋是你捌看过，你捌去过遐有一间福特汽车的博物馆，内面放汽车发电的这个什么车，但是伊中间放一台火车头过足早已经是小时伫但是迄台毋是歹去，放伫火车头，讲迄台火車頭有6000匹馬力，但是怎啦？火車頭應該是伫什麼所在？伫鐵路頂面走，對不對？但是伊遐囥伫遐做博物館，就是講買咧較大即個火車頭，若毋是伫軌道前進，伊就失去功能啦。但是即個火車頭伊要叮當，就是伊要有燃燒啦。燃燒伊要開咱知影。咱台湾甲美國的即個火車有人慢的，美國火車是搞一支爆炸的。阮有當時來經過火車要過數，都要等咧20-30分袂了伊載足濟物件，慢慢行咧。就安那，其他是安怎會拖遐濟物件？因為伊有開力，火車頭有開力啦。但火車頭安怎有開力？就是有燃料在燒啦。教會是安怎有開力？因為聖神的開力啦。聖神開力，你燃燒佇咧內都燃燒，就是互上帝的話真做開力，這就是基督啦。阿們，所以咧教會應該是信心充滿，信心。